锐的新闻嗅觉，延伸您的视野，让您听到最硬的两岸焦点。连线访问这次随团出访的央广记者王维婷。是的，今天在大陆福建平潭举办了一场两岸关系研讨会，对世界经济与亚洲会产生哪些影响呢？其中500个是感染艾滋病的孩童，那分散在广东。从政经情势分析、两岸交流观察到新闻现场直击，两岸 ING 有最多元的声音、多面向的观点以及最专业的剖析。请收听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7点，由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黄丽杰、韩启贤制作主持的《两岸 ING》。世界之窗是阳光翅膀，环绕着地球飞翔。您最想关心的话题 ING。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听众朋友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目前共有47个中国大陆城市的居民可以申请自由行来台湾观光，不过这项从2011年开始逐步开放的措施却从今天8月1号开始遭到中国大陆片面决定暂停开放。针对中国大陆无预警紧缩政策的做法，政府已经提出补助国民旅游措施，不过对旅游产业可能会造成多大的冲击呢？事实上，自2016年起，陆客观光团已逐渐减少。政府除了鼓励国旅提供业者贷款等等的协助之外，也积极推动东南亚国家等国际观光具有相当的成效。而台湾发展国际观光有哪些优势条件？如何吸引更多的客源？而面对两岸政治因素左右的政策影响，推动观光该有哪些思维？相关议题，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台中教育大学永续观光暨游憩管理研究所副教授王志宏。我们观察探讨，非常欢迎王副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非常欢迎王副教授。我们从一些数据发现，就是政府开放陆客自由行还有团客之后呢，到台湾的观光客呢是蛮多的哦。如果说以最新的就是今年1到6月陆客来台人数就已经有达到167万7000多人次，当然从2016年开始，我们也发现这个数据是有些减少，就是也受到一些政治因素的一些影响了。不过呢，我们首先就是要来看看有关陆客来台的自由行方面这个操作模式，过去几年是怎么样来让中国大陆的旅客到台湾来自由行的呢？如果从比较早期来看，其实早期应该是我们只有开放团体旅客来到台湾，那后来希望更进一步去强化或是去扩大两边的交流，所以后来我们开放个别的旅客他可以来到台湾哦。当然这样有几个基本的想法或考量，如果有自由行的旅客来到台湾的话，对于台湾也许在观光效益上面他比较能够深入到台湾各地，那如果是团体旅客可能就限缩于旅行社所规划的旅游行程，那包含了他住宿用餐啊等等，他有可能会在观光的效益上会比较集中在特定的区域跟特定的业者。所以有了自由行这样子一个旅游模式的开放之后，那当然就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制度哦。嗯，那就目前的制度，其实大陆地区的旅客如果希望来一台从事个人旅游的话，那依照大陆地区人民来台从事个人旅游观光活动的相关的一些办法，他必须要先跟交通部观光局所核准，然后可以办理个人旅游业务的旅行业者，然后请他们去帮忙去做申请，会由那个中华民国旅行业商业同业工会的全国联合会，然后去帮忙去做申请。那减负相关资格之后，然后他就可以来到台湾。那当然他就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条件哦。那有几个包含，比方说他必须要年满20岁，然后另外他有可能必须要有一定的存款，比方说至少相当于新台币10万以上，那或者有银行核发的金卡，或他的那种工资所得年收入大概是在50万以上，那或者是他是18岁以上的在学学生，那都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来提出申请。那当然他提出了申请之后，他们由透过旅行社来协助他们申请可以来到台湾之后，在台湾的旅游，他们在
一般旅客在做选择的时候，当然可以全部都由自己来做安排，比如他都透过申请来到台湾，那所有旅游行程都由自己安排。那当然也有少数的业者，他们甚至有可能透过，因为我已经协助他去做送件，那接下来有一些旅游的咨询就会透过旅行业者来做协助。嗯，那当然也有少数的例子是先划零，然后进来台湾之后再微整，然后就变成类似像一个半自助式的那种旅游团，然后在台湾再来做操作的，也有少数这样的例子。嗯，非常谢谢傅教授的说明哦。刚刚老师你有谈到说，这个自由行的话，让陆客可以深入台湾各地来做一些观光的旅游哦。那我们看到这次中国大陆寄出了暂停陆客来台自由行的禁令哦。那老师可以帮我们分一下，这样对两岸的旅游相关产业会造成哪些影响或冲击呢？其实如果像早期他们曾经针对团体旅客的部分，虽然说不是直接透过公告的方式，不过就让组团社然后尽量不要送客来台湾哦。那一阵子两岸之间的旅行业的交流就开始有一些减缓，那甚至有一些比较大的冲击，所以后来交通部光局或者是政府单位大概针对这个一些大概就有一些因应，所以后来就有一些补助的方案。嗯，那不过之前的大概大部分的冲击是针对团客的部分。嗯，那这一次比较特别的是，因为它是针对自由行，而且又是直接在网站上面去公告它接下来就不再受理这样的一个申请哦，所以它就变成也许对于影响的范围，这一次跟之前透过团体旅游来做控制的可能会有一些不同。那当然自由行的旅客，因为他来到台湾之后，很多的旅游行程他可以自己来做决定，所以他要足迹可能会遍及台湾各地，那当然影响的范围其实也就会蛮大的。光是从一般的那个旅游行为来看，它可能在交通工具上面对台湾的很多交通运输业者可能就会有一些影响。那以前团客的部分应该只会影响到游览车的部分，可能比较明显。那如果是自由行的话，可能包含了一般的大众运输工具，包含比方说他们经常使用的捷运，那我可能就会受到影响，或者在台湾使用火车或高铁那一部分。那不过比较特别的是，因为有很多陆客来到台湾，他会用小的团体，有可能类似像家族或少数的几个好朋友，然后他们在台湾另外会包车出游，所以有一部分大概是像这种计程车会有包车那种汽车的租赁业者，可能在这一波里面就很难避免，就应该会受到比较大的冲击。特别是最近这几年，其实蛮多租赁车的业者，然后把这个当作是一个蛮主要的客源哦。那另外在住宿的部分，如果依照过往的调查，其实目前大概无论是团体的旅客或个别的旅客，他大概都比较高的比例是会住宿在一般旅馆。那一般旅馆大概可能他们这两个的比例都要占了七成多，所以影响的如果是在住宿的业者的部分，应该可能是一般的旅馆受到冲击会比较大。比较高端的，比方说像国际观光旅馆或一般观光旅馆那部分影响可能比较小，那当然有一部分有影响到民宿业者。嗯，那不过影响的这些旅宿业者跟前面那些交通业者的区域可能就不大相同。嗯，依照以前团客的旅游模式，它大部分的旅游行程有可能是八天七夜或七天六夜，然后它行程会绕台湾一圈，所以它影响的范围有可能会从北部一路一直蔓延到中南部。那因为他在北部停留的时间其实也跟中南部停留的时间大概是比较均等的去做分配。那中南部比较依赖陆客情形大概比较明显，因为北部地区大概他还有很多其他不同国籍的旅客，他们大部分的旅游可能还会集中在北部地区哦。所以像上一波的团客对于台湾旅游的冲击，可能中南部或东部地区的影响可能就会比较明显。那因为这一次它主要限缩的是自由行的旅客，那如果依照过往我们针对这些旅客他们住宿地点或有到访的地点去做调查的话，其实自由行的旅客他有很高的比例就是停留在大台北地区，包含了新北市或台北市的比例相当的高，他有可能七八成的旅客都以这个地方为主要的活动区域。那当然有少部分会再到中南部地区去，不过这次的影响看起来在那个住宿业者可能跟前次比较起来，中南部影响比较大那一部分，这次可能北部的影响就会再稍微明显一点点。特别比方说在台北市区里面，像西门町一带有很多比较便宜的平价的旅馆或青年的旅馆，这种比较平价住宿设施有可能是这一波影响会比较大的。另外如果从其他餐饮或其他的
购物的话，我相信餐饮的部分应该就是以前团客就影响到团餐，对，那团餐的业者，那这次因为是自由行，所以应该它的影响的效果应该会被大部分其他的个别餐厅还有很多其他不同的客源，那部分有可能会稍微抵消一下，影响比较不是那么大。但对于购物的业者而言，可能就会有一些比较不同的业别可能会受到比较大的冲击。比方说我们在台湾，如果针对团体旅客的话，旅行社他们通常会跟特定的一些购物业者安排了一些购物的景点或行程，所以如果依照过往的调查，其实过往陆客在台湾无论是个别旅客或是团体旅客，他们在购物那部分的消费能力都很强。那但是更特别的是，陆客因为在旅游行程的操作之下，他很高的比例会去购买跟珠宝或玉器类有关的，在调查里面大概这部分所占比大概就占了差不多将近在三分之一左右。那台湾的包含的名产跟特产的部分大概占了四分之一，这两个大概就是比较主要的。但对于一般的这种自由行的旅客，或就一般的那种大陆的旅客，他们可能就会比较分散，比方说他们也可能也会买化妆品啊、香水啊，名产特产当然也会买，但是他们也会买服饰啊、买其他的东西。所以这一次反而相对于前次的冲击比较起来，这次也许对购物的部分那影响的范围就会比较面向比较广一点点，不会像上一次有可能特定的购物站的业者他们受到的冲击可能就会比较明显。那这大概是这一次的影响，或对于旅行业者或光周边产业的一些冲击。那如果对于旅行社而言，旅行社跟我们这种自由行个别旅游来到台湾的陆客，其实他们之间的连结或关系比较没那么强大。因为主要还是绝大部分是帮他们送件去完成他们可以申请来台的程序，然后通过这样子再去收取一些服务的一些费用，或有没有可能有一部分的住宿啊等等是由旅行业者来做安排。那相对于这样的冲击，如果跟前期之前，如果比方说像那种针对团体旅游那一部分，那一部分对于旅行社的影响可能就会更直接、更明显又更大一点点。好，非常谢谢王志宏副教授您的说明。那么针对呢中国大陆，那么在昨天宣布呢，从今天8月1号开始呢，要决定暂停开放中国大陆城市居民可以申请到台湾来自由旅游，现在先暂停了。那么对两岸的旅游相关产业可能会造成哪些影响，为我们所做的一些观察解析，稍后相关问题我们再请教王志宏副教授。谢谢。敏锐的新闻嗅觉，延伸您的视野，让您听到最硬的两岸焦点。连线访问这次随团出访的央广记者王维婷。是的，今天在大陆福建平潭举办了一场两岸关系研讨会，对世界经济与亚洲会产生哪些影响呢？其中500个是感染艾滋病的孩童，那分散在广东。从政经情势分析、两岸交流观察到新闻现场直击，两岸 ING 有最多元的声音、多面向的观点以及最专业的剖析，请收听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7点，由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黄丽杰、韩启贤制作主持的两岸 ING。世界之窗是阳光翅膀，环绕着地球飞翔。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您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两岸居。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台中教育大学永续观光暨游憩管理研究所副教授王志宏王副教授。接下来请教王副教授，刚刚副教授有谈到说大陆的陆客自由行的旅客呢，主要会集中在北部就是双北地区来做一些旅游哦。那不晓得就副教授您的观察跟了解哦，那这些自由行陆客呢，到台湾来之后，他们比较喜欢哪一些的旅游的安排或旅游的种类呢？如果依照目前的调查，是无论是团客跟陆客，他们来到台湾的旅游模式，当然有一些景点应该是共同大家都会去的，比方说
他们来到台湾，其实他们也会很喜欢去夜市，然后也许台北市的101可能就是一个必游的景点。那但是如果团客跟陆客再进一步再去看的话，其实有一些比较后面的一些其他的一些选项，会去了一些旅游据点，可能就开始稍微有一些不同哦。比方针对大陆观光团体，因为它大部分的旅游行程在台湾规划的时候，旅行社通常是让他们在台湾透过这次旅游就去比较完整的或比较概略式的去认识一下台湾的全貌。嗯，所以有很多的旅游行程，包含比方说我们在中南部的，包含像日月潭、阿里山，或像垦丁啊等等这些行程，经常变成是他们很高比例会到访的地方。但是一般的陆客，也许他来到台湾，因为他没有透过旅行社直接去把所有的行程去包装跟组合在一起，所以他反而比较能够更自在或更自由的去选择他要去到访的一些地方。嗯，比方说，特别是有一些在北部地区或者交通便利比较可及的地方，就有一些景点是变成他们比较有可能会到访的，包含比方说像九份啊、淡水啊等等这些，他们可以透过自己的交通工具，然后就可以去到访。那他们就变成会利用自己能够操作或能够控制的交通的选择上面来去做一些处理哦。那当然也有会有一些少数的陆客，他有可能是之前已经透过团体旅游有来过台湾了，他这次来反而要去一些不一样的景点，那也许可能就开始有一些陆客他们会选择在台湾去找租赁车的业者。那我们台湾其实蛮多这种小包车或租赁车的业者，他们其实都有在微信，然后会在很多的地方建立一些社群，那也去分享这些资讯。所以有一些他们来到台湾之前就跟他们先包好车，然后在台湾有一些也许过往他们来到台湾比较不容易去的一些景点，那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做安排，然后去完成他们这一趟的旅游。所以团客的部分，那我在旅游行程的安排上面大部分是由业者来做处理，里面会包含台湾著名的景点。但是如果是自由行的旅客的话，通常客制化的程度就非常的高，他们可以依照自己的选择去做一些安排。不过主要还是会受到交通工具的限制，原则上先以他能够使用的交通工具为原则。那如果有一些比较不方便的话，也许他可能就会使用小包车或租车的方式来完成他的旅游行程。嗯哼，好，非常谢谢王副教授您的观察哦。那么看来自由行应该是也比较有机会可以接触台湾的人文风情了啊、哦。那么从这里来看的话，我们应该可以这么说，陆客自由行在台湾除了为我们带来观光收益之外，这几年是不是有衍生了一些问题，或者说一些现象，其实政府过去也有注意到了，在做一些解决。我想趁这个时候呢，我们也应该正视这样的问题。其实如果从那个个别旅游的陆客来看的话，在台湾当然我们偶尔会看到新闻上面可能会有一些人是持观光的名义在台湾从事的一些活动，不一定是合法的行为。比方说偶尔会看到有一些人是通过个人旅游的申请，然后来台湾从事卖淫啊或色情行业的工作，也会有这样子。那当然这个我相信这个可能会在整个大的个别旅游的旅客里面他应该算是少数啦。那不过如果对产业的影响来看，其实也一样，因为个别旅客越来越多，也在台湾对整个观光产业上面有一些特定的一些影响或产生的一些问题。比方说因为这些个别旅游的旅客，他对价格的敏感度可能会特别高一点点，因为所有的旅游行程的安排由他自己来的时候，无论是在住宿在餐食上面，他的考量可能就会比较多。然后又因为要跟交通工具的场站，我要怎么去使用交通工具，考虑的点就会比较多元一点点。所以我们在台湾其实最近这几年可以看到，也许有很多非法的日租的套房，它变成用像民宿或者是用有一点像是旅馆的方式来做经营，然后它可以透过有很多的线上的一些平台来做贩售的时候，其实对我们目前台湾的一般合法的旅宿业者，它可能会形成一些比较不正常的一些竞争或冲击哦。所以对一般的那个旅宿业者，可能在这一部分他们可能就会因为这样的客人越来越多，当然也不是全部都是陆客的问题啊。这种个别旅游的旅客有一部分，包含像港澳的旅客，有很多会去选择这样的方式去做住宿。所以除了一般的犯罪行为之外，可能对产业的生态里面就有一些违法的业者，可能为了
这部分的客群，然后来做经营哦，那可能就衍生这样的一些产业上面的一些发展的问题。嗯哼，啊，这也可能是我们在担心目前中国大陆呢在祭出这项禁令的同时呢，或许我们也可以来检视这些问题，做好一些管理。嗯，另外要请教老师啊，之前哦，这个陆客团来台哦，这个有限说的一些情形哦，而政府呢，面对这样的状况做一些应应，就是积极来开拓东南亚等观光的客源，而且成效相当不错。像今年一到六月哦，来台的国外观光客大约达到600万人次哦，而过去三年，中国大陆以外的国际旅客呢，来台人数是连年增加，从717万增加到837万哦。老师您的观察，有哪些的做法奏效，让这个国际观光客源呢能够持续增加呢？其实我相信这个应该都是有很多因素共同去造成目前的结果。比方说，因为开始当陆客，他们特别在团客那一部分的量开始往下掉的时候，那政府也意识到这样的问题，在西南向的部分，针对西南向的这些国家的观光旅客，我们在签证上面，我们做了很多放宽，包含有我们针对有一些国家，我们就使用免签的方式，可以让他们可以来到台湾。那针对签证的部分，我们尽量去放宽申请相关的一些规定哦。所以最近这几年，其实特别是除了陆客之外，其他各个国家大概普遍都在上升。那这些不同的旅游地区里面，大概西南向或特别是东南亚地区这边的成长更是明显。从以前也许它占我们来台旅客的比例的总量其实是蛮低的，最近这几年大家都一直不断的破20%，然后一直不断的要往差不多1/4左右前进的。所以这些开拓应该就是在政府政策的辅导上面，我们去辅导一些业者开始去接待西南向地区的这一部分的旅客，然后在政策在签证上面也开始去做一些松绑。然后另外为了去接待这些旅客，其实交通部观光局也做了很多的努力。比方说一开始我们开始去接待西南向国家这些旅客的时候，其实我们针对这些语系的导游人员都不足，因为我们早期也许可能在导游人员的考试的部分比较没有注意到这样的语种，所以后来特别开放了这样的语种，然后又去做了很多西少语的这些导游人员的一些培训，所以开始慢慢把这一部分的市场再往上拉上来。这样其实那成效是还蛮鲜明的哦，而且我相信成效很显著。不过也许有一些人会开始去想的一个问题就是，那以前陆客比较好的那段时间跟目前西南向的这些国家，到底他有没有办法去撑起这样的市场？是，如果从我们目前的总量来看，其实最近这几年应该是来到台湾的旅客都微幅的上升。那不过如果最近这几年如果从在对我们整体观光经济上面的注意的角度来看，最近这几年陆客他平均人均每天的消费的金额从200多块美金220几，然后一开始一直往下降哦，目前大概一个晚上大概是180几，它开始慢慢下降的。那另外我们现在新开发的西南向这样国家的市场，它其实一直在微幅的上升，特别是我相信这个在未来这几年应该就会越来越好，特别是东南亚国家这些的旅客，他们的国家的经济发展也越来越好的时候，应该就会慢慢跟上来了。如果从这两个目前来比的话，也许我们在陆客那一部分消失的部分没有办法立刻由西南向这些国家补上，不过我相信在未来加以时日，陆客他现在的平均人均的消费金额大概已经在180块美金一天，然后西南向这些国家目前在170几，应该没多久应该就会开始，也许会拉近，然后甚至有可能会慢慢超越了。所以这些让客源的来源的方向越来越多元，应该不管怎么样都是一件好事啊。是是，那么由此看来呢，台湾推国际观光应该是具有一些优势条件的。不过老师您认为还有哪些做法也许我们可以再更积极一点，或做一些改善，可以吸引更多的客源呢？目前我觉得有一些旅客，我相信绝大部分的旅客他们在早期也许可能会因为一个地方他有观光行销或他有著名的一些景点，然后就会被吸引到某一些国家来哦。那如果我们从台湾来看，我们台湾也许不一定会跟有一些观光大国他有很著名的名山胜景，会有很重要的主题游乐园，会有很重要的地标，台湾也许可能不一定这些条件都非常的强大。但我们台湾如果在很多次的调查里面，或从国际的观光竞争力的一些评比，我们台湾大概排名一直都不算太差。那我们台湾有一些特定的一些指标，其实在
国际上应该都是大家都十分称赞的，比方说我们像我们的人民的友善的程度，或我们台湾的在地的美食或小吃这一部分的特色，应该是十分的鲜明。特别是我觉得，人民友善那一部分对于游客，也许他不一定会吸引，第一次不一定会吸引，因为他人民友善就会来到这个国家。那但是这种人民友善或对外籍旅客，十分友善，愿意去提供很多协助的这种特质，应该会吸引他不断的重游。那这也是我们最近这几年其实日本的旅客非常喜欢来到台湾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也许我们没有像东南亚很多的国家，我们的旅游花费会比他们更便宜，但因为我们的人民很友善，然后旅游的环境又很安全，会让他们非常放心的来到这些地方哦。那我们台湾其实有很多不同的文化在这个地方交汇，所以我们呈现出来文化的面貌其实也蛮多元的。甚至我相信可能有很多的外籍旅客来到台湾，其实认识台湾的原住民文化之后，就会很喜欢台湾的原住民文化。那认识台湾的很多不同的风景，今年刚好是小镇漫游，那明年刚好三月旅游，在做主题，在做推广哦。那这种小景或这种自然美景的部分，我相信应该都能够吸引到特定的旅客。那台湾也有很多独特的生态资源，每年大概都会有一些鸟友，会有一些登山的旅客，为了特定的这些目的，然后台湾的旅客其实也不少。所以我们台湾也许在优势上面不能说每一项都很强大，但是我们这种小的又非常具有内涵，又非常具有底蕴，然后又非常独特的这些特质，应该还是可以继续持续的去吸引很多不同的旅客来到台湾。嗯嗯，非常谢谢傅教授的说明哦。那最后请教老师哦，就是因应这个两岸政策的一些松紧等等的一些变数哦，那不晓得老师对于政府在推动观光呢，认为应该有哪些思维，然后业者应该又如何因应可能的一些变化，不晓得老师有哪些建议跟提醒呢？其实目前政府应该是针对这次的自由行的部分，它大概有一个扩大秋冬国民旅游奖励计划的内容，然后希望能再来提供一些奖励，或者是补助，然后让我们台湾的观光业者可以在这段时间会因为国民旅游的补充，然后去填补一部分，这部分有可能会受到一些冲击跟影响哦。不过我是觉得，补助有时候当然是好事啊，特别是救急的时候。如果当我们真的受到比较大的观光冲击的时候，可以透过它这部分的补助来做提升。不过我觉得也许从政府部门怎么样去利用这些有效的资源或经费去做更好的观光的基础设施的打造，或比方说去做更好的国际宣传，可能会比透过直接补助的方式来救急会好一点点。那当然对于业者而言，我一直觉得业者自己本身也必须要去体认到，其实国际旅游的市场啊，其实诡谲多变，然后一天到晚在变化。那特别是对岸，那经常有时候会有一些透过政府的机制去运作操作的一些方式，会让旅客有可能他会来到台湾的人次就会受到很大或甚至立即的一些影响。所以怎么样去让我们的旅客的来源可以更多元，那应该是一个必须要去思考的一个方向啊，尽量不要把所有的鸡蛋就放在一个篮子里面，然后想办法去分散各种的旅客的来源。那当然对于业者而言，也许可能他不一定立刻可以马上做得到，不过他必须要开始慢慢去构思，才不会说每一次碰到有特定国家的旅客有很大的人次的变化的时候，就受到很大的冲击。嗯，好，那么非常谢谢老师您的建议哦。那么中国大陆从8月1号，就是今天开始暂停核发47个城市居民来台湾自由行的签证哦。那么在今天我们访问台中教育大学永续观光暨游憩管理研究所副教授王志宏，为我们解析那么对产业可能会造成哪些冲击。而刚才你也提到了怎么样因应冲击呢？行政院长苏贞昌呢，今天也特别在行政院会当中有提到呢，从9月1号开始，交通部预估将会投入一笔经费来奖励民众的这个国民旅游哦。不过呢，或许还可以做一些我们观光设施的一些打造，为长远的推动观光来做一些准备。当然，我们看到过去这3年，政府呢因应呢有关中国大陆的一些片面政策的改变，包括我们陆客团已经逐渐减少，但是我们也来推国际旅游，成效还是不错的。那么可以在哪些经验或者说基础上继续来努力因应政策紧缩？
这样的变数带给我们产业的冲击。非常谢谢王副教授您今天的解析跟建议，谢谢您，谢谢老师，谢谢主持人，谢谢。